迪丽热巴和刘嘉玲同框，不得不承认52岁的刘嘉玲依旧风华绝代，但是再年轻的热巴年轻还是要服气了，两人展现不一样的美。热巴这一身肩带裙显得性感妩媚，非常的有女人味。唐嫣和迪丽热巴曾一同出演过电视剧《克拉恋人》，这是两人宣传的照片，迪丽热巴的侧颜就把唐嫣给比下去了，画面相当的尴尬。热巴和老板杨幂合影，幂幂的短发显得比较老气，而热巴一头长发俏皮可爱，很是惊艳，特别眼神满满都是在放电，迷死人了。Baby 和迪丽热巴是最会被拿来比较的，两人都是高颜值女神，不过迪丽热巴胜在素颜都还是很惊艳，而 Baby 素颜就差别很大，因此会被网友调侃落水后第一个动作就是补妆，一起合影真的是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呢。